兄弟们，一杯剑南春，敬你们啊！吃粉丝。吐到自己碗里了。打扮比较有特色的惠安女都来吃大席喽。好的，大家好，我是台湾妞，今天来到了福建的惠安大厝，今天来到了福建的惠安大厝村。是一个满月酒的喜宴。今天为什么戴这个眼镜呢？是因为我这个后面啊就是海，然后特别刺眼。大家都知道惠安最有名的是什么呀？最有名的是惠安女，对不对？惠安女是闻名世界的勤劳、智慧、能吃苦，特别值得我们现在的年轻人去学习啊！现在就带你们一起去 look。主人家在招待他的老姊妹啊，全部都是这种惠安女的打扮，好漂亮呀！今天主人家用的也是剑南春的标准哦，这个是弄好的花螺刺身，再给它放上干冰，等一下会更漂亮。这有点王母娘娘开蟠桃大会的感觉啊，感觉这仙气儿要溢出来了。这个处理好的东星斑，哇，直接放盘里上锅蒸，这怎么颜色不一样啊？这道是清蒸鲜大卷，其实就是大鱿鱼啊，下面垫的是黑木耳。阿姨告诉我，下面垫的叫两排呀，然后撒上的是蒜蓉酱，看起来还不错。这个是花蟹，他们这边叫旗，花蟹的膏也特别饱满啊。下面配上这个鱼卷一起蒸，特别鲜。这道石鳗炖排骨，上面还有很多竹荪菌在里面，特别新鲜。今天的后厨实在是太吵了，大家将就一下啊。上菜的都是惠安女姐姐哦，今天几乎是惠安女的专场啊。戴斗笠的是小厝的，听主人家说是娘家人比较多一点。今天上桌就能吃到大花龙，太开心了。加个大烤，不愧是现蒸的，好鲜，好好吃。哎呀，烫手！好水呀！今天做的一桌全部都是惠安女，我隔壁的也是一个惠安女的奶奶。奶奶，你们平时也这么穿吗？你们平时也是这一身打扮吗？没有那么隆重哈。工人家的打扮哦，大家看一下，好漂亮啊！两个奶奶全部都是这种打扮的。我看腰上还有这个银饰，很贵重啊，感觉。你们平时是不是干活很累？穿的白漂亮的。啊，没有。白漂亮。没有，你也白漂亮。红烧羊肉啊。好好吃啊。好吃啊！给奶奶个镜头，奶奶也喜欢入镜啊。吃粉丝，奶奶把头发搞好看一点哦。看呐，为什么头上有一把梳子？也不短的呀。就这个绿色的梳子。哦，我看你们都戴着是绿色的梳子，好好看。你确定羊尾巴好吃啊？这个好吃啊！妈呀，这是羊尾巴，兄弟们，敬你们一个羊尾巴。啊！不行，太慢，塞牙了，肉太瘦了。这个大叔肯定有强迫症，所有的头都必须得朝前啊！来，东星斑浇一个热油。哎呀哇！哎呀，又崩到胳膊了。哇！花蟹蒸鱼卷，浇一个热油。哦呦，太漂亮了，这感觉！满桌子蒸好的花蟹蒸鱼卷，太亮了。填好之后，再把它放到明炉上面，直接上桌啊！猪肚鸡上菜了，配一个花蟹。带壳的好吃，但是有一点就是吃不饱。啊，忘了跟你们说了，这个是他们这边的鱼卷，是鱼肉做的，特别鲜，很好吃。这个也是他们这边就是吃满月酒是必吃的一个糯米饭啊。蒸鱿鱼大卷，浇一个热油，脆皮炸乳鸽，3只啊，很亮。白灼9节虾，哎，好大
最后一个果盘啊，就可以直接结束了啊。先把这个大鲍鱼给吃了。好，你们吃，我先吃鲍鱼。好大一只！这道是虫舞鱼丸汤，是他们这边一个很好的特色，特别鲜。这个长条的是虾滑跟鱼丸一起炒一下。这个叫蒸大卷，其实它就是鱿鱼花。老过瘾了，蘸料就不蘸了，直接喝。更好吃了。